112，你算一下多少斤嘛？南海双胞胎，生蓝海双胞胎，恭喜恭喜！哦，完了，别恭喜了，你头疼不？2个双胞胎男孩，头疼不？啊，吃凉皮先。拿过来。我怎么生？我怎么生？姐妹们打出来。我嘴巴太快了，你知道我最近经历了什么？凉皮，你告诉妈妈嘛。我看那个还没开嘛。好巧，我是龙凤胎。我的天呐，你们真的好会生呐！又是双胞胎，又是龙凤胎。我就生个女孩子就行了。你要求不高。就一个女孩，生个女孩子就行。要求不高，我的要求并不高。你怎么减的那么厉害？基数大呗，啊，感觉你瘦了。我是280斤减的肥，我现在是210多少？212。生的不是女孩怎么办？不可能，就是女孩。为什么不是？我这么贵，我还不能自己掌握了。那个呢？妈妈，胡萝卜。妈今天怎么回事啊？不是。妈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妈休了2这个天。因为这个妈休了没弄。哦，没拆。妈休了2天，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你是怎么长到280的？380？你们想不想看？想不想看380的照片？想看打个响啊！你想过继续减？我得瘦到150斤，不然我怎么去做那个玩意儿？我怎么去做那个抹式模管？怎么去做？我抹式模管，如果我要是失败了的话，一次性失败了的话，没办法，一次性失败了之后的话，钱也不会退给你了。30个，不是1个2个，30个，我肯定只能成功不能失败呀！姐妹说是不是？你们多久了？我们10年了，厉不厉害？10年如一日。哎呀，来炫，脸都小了是吧？红薯干好吃吗？红薯干真的很好吃，红薯干没了。来，我给你们看一下红薯干，咱家的红薯干1袋里面，我先给他拌份凉皮，他要吃凉皮。红薯干没卖完就吃凉皮，一天天就知道炫，啥事帮不了我，啥忙帮不了我，就知道炫。来，1袋红薯干给你看一下啊，1袋红薯干是500克，1根、2根、3根、4根、5根、6根、7根、8根、9根、10根、11根，到手8到9根啊，这是最基础的，到手8到9根，咱们打开来看一下，真的很好吃，非常好吃，非常好吃啊！来，路过莫名其妙买了红薯干，就是你平时不吃饭，饿了馋了，你可以随身携带，直接吃一个这个一下午不带饿的。最后再给你们再加50单拼手速，它没有糖分，没有淀粉，没有任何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它就是软软糯糯的红薯干，直接去拍就可以了。你老说卤蛋干嘛？咱在直播呢，直播就是工作，咱就是说不说它能行吗？不说它的都不知道。好吃吗？好吃，不粘牙。不说它的，好软糯啊，好好吃啊！我吃一个行不行？我受不了啦。我其实白天会吃这个红薯干，但晚上我不会吃，但我受不了了，好软哦，好好吃啊！他老说错话，他没说的。红薯干热量高吗？不高，我个人觉得不高啊，可以当代餐吃。我孕期就是买的你家红薯干，谢谢啊，真的是孕妇宝妈都可以吃。谢谢你们，我争取做红薯干代言人了。我现在的凝聚力不是特别高。等我之后凝聚力高的话，我就跟厂家说一下，看我能不能做红薯干代言人。你想屁吃呢？为啥？不能再分别印个我们2个人吗？好吃吗？好吃，特别好吃。你看，你以后能不能把这卖完再上红凉皮？你看现在好多人要凉皮链接。真的很好吃哦！我知道哪里人，浙江人，浙江人，他爸妈不喜欢我，特别不喜欢我。那为什么我爸妈那么不喜欢你啊？为什么你爸妈那么喜欢我啊？为什么？
为啥嘞？为什么呢？吵过架。我之前以朋友名义去他家的时候，跟他妈干了一架。我的嘴太不友好了。我等一下给你们唠一下，有很多人要凉皮，我先卖一下啊。这个凉皮很好吃，它是真真正正的凉皮，配料表很干净，然后它不用煮不用泡，非常方便，直接拌了就可以吃，放点黄瓜，放点胡萝卜，比外面卖的还好吃，是不是？这一袋线下卖5块钱一包，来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、6包、7包，7包，1包5块钱，7包多少钱？35，胖阳直播间19块9，7包，全网是不是都这么卖的？胖阳再加1包，再加1包，再加1包，直接给你10包，1块9毛9一包，划不划算？上车。你只要不放在太阳光折射下，它可以保证20天，因为它配料表很干净，只能保证20天，不能多了。20天，你早上吃1包，晚上吃1包，很快吃完了，20天很快就过去了。可以拆开看一下，可以。等一下我给我妈拌一份。因为你要知道，正常你去线下的凉皮，它不能。别说话了行吗？整来人气就不高了，一天天就在那叨叨叨叨叨。你要知道知道什么？你想讲话，他不给我讲。买凉皮可以送胖阳的签名吗？我也配呀、我是什么东西啊？我给你签名，我配吗？哦，今天我们不是从南京回来嘛，然后有个女孩子特别喜欢我们，就看到我们啊，你是不是那个胖阳卤蛋？我说是的。他说我认识你们，我认识你们，然后我可以跟你们合个照吗？我说不太合适，我们2个都没化妆。我说不好意思，但我感觉他，哎呀，好激动，应该是我的老粉了。妈，拿那个翅膀来，应该是我的老粉了。他讲话都有点语无伦次了，应该有点激动了。然后他就说，我说要不别合照了，但是我就觉得对不起他，他既然很喜欢我，然后我就给他加了一个那个啥，我就跟他加了一个那个啥，然后他很懵啊，他一脸懵，他以为我是干嘛的呢？我当时也很懵，他为什么要那个啥？对，不需要放冰箱，常温储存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放冰箱，很好吃。这个直接拌了就可以吃，放点胡萝卜，放点黄瓜，不比你在外面买的10几块钱一份的好吃。我真的敢这么说，真的很好吃，10包啊，19块9 10包啊，怎么很划算啊？黑衣服的可以上链接吗？他吗？他。